学，大家好，请掀开《十善业道经》第十二面第一行，第十二面第一行，尔时世尊佛告龙王言：若有菩萨依此善业与修道时，能利杀害而行施故，常富财宝，无能侵夺，长寿无妖，不为一切冤贼损害。佛语真诚，要在能信。现在人对于佛的言语，多半存着半信半疑。这是学佛的人。不学佛的人呢，总认为这个是佛家了劝善的话，决定不是真实的所以很难接受导致这个原因实实在在说，出家人有很大的责任。世间人为什么不能接受佛语呢？出家人的形象让他们看清了。佛的话这么好，你们都是出家人来宣扬佛教的，可是你自己所思所行的与佛所讲的完全不相信，可见的你们自己都不相信，你们不相信就劝我们相信，怎么可能呢？所以我们细细去想想这个道理我们对于佛的话为什么相信？我们知道通过戒定慧的修学真的开智慧了，智慧开了之后对于事出世间一切现象通达明了这是我们不能跟佛菩萨比的人家看得清楚，我们迷惑颠倒世间人在迷，绝不承认自己迷他承认自己有高度的智慧，他看古圣先贤是迷信这个错误观念要怎样把它纠正过来，这不是一桩容易事情首先我们自己要通过修学证实佛的话真实如果不通过认真的修学，这个境界达不到，永远随顺自己的烦恼习气，随顺自己的知见决定不肯相信佛的话佛在经上告诉我们这是告诉六道凡夫
你没有证得阿罗汉之前，决定不要相信你自己的意思。为什么？为什么证得阿罗汉之后就可以相信自己的意思？道理在哪里呢？阿罗汉已经断了见思烦恼。三界八十八品见惑，八十一品思惑断尽了。佛说这个阶层的人无称之为正觉。他的觉悟没有错，也就是说他的看法想法是正确的，不是错误的。如果你见思烦恼没有断，这个见思烦恼不好懂，这佛学名词，我们换一句话说，自私自利、名闻利养、贪嗔痴慢，这个东西没有断，你的知见就不正。你学的东西再多，甚至于你能够把大藏经从头到尾背下来，讲得天花乱坠，你还不是正见。唯有具足正见的人，知道佛菩萨的慈悲心呐，叫大慈大悲呀。世间人没有到这个境界，如果他能够尊师重道，能够顺从圣贤的教诲，依教奉行，这种人有福了。这个不是他的智慧，这是他的多生多劫的善根福德，他有福，他能接受，他能够相信，他能够奉行，他的福啊。经文从这个以下这一大段是讲十善业落实在菩萨行门之中。从这个地方我们能体会到啊，十善业是修行的基础。没有十善，哪里来的六度？所以六度，后面讲的这个四无量心、四摄法、三十七道品，种种法门，都是由十善做基础。没有十善，就没有佛法。我们要懂这个道理呀。佛在这里讲得很清楚啊，若有菩萨依此善业于修道时，你要晓得这个善业，这是人天的善行。具足十善，纵然不学佛不修行，没有依照这个大小乘佛法去修行的，他绝不堕三恶道。为什么呢？他无贪无嗔无痴，他立贪嗔痴了，
贪嗔痴是三恶道的业因呐。贪心堕恶鬼，嗔恚堕地狱，愚痴堕畜生。他能够远离三恶道，远离贪嗔痴，决定不堕三恶道，所以这个是人天的根本。在六道里面，取得人天两道的基本条件。我们不认真修行怎么行呢？佛对我们的要求前面讲得很清楚啊，昼夜常念善法，常念善法就是指示善嘛，思维善法，观察善法，常念心善，思维你的思想善，观察你的见解行为善，这样才念善法了，念念增长。怎么增长法呢？增长这是学佛。从这个基础上，学修学佛门里面种种的佛法，没有实善的基础，什么行门都落空，都谈不上了。这个我们一定要知道。佛在此地很慈悲，一条一条给我们说，这一段呢都是讲布施。先给你说，利杀害就是不杀生，二心布施，你得的是什么样的果报？常当财宝啊，常富财宝啊。世间人求富贵，杀生而得的富贵，那富贵从哪来的？绝对不是他杀生得来的，是他前世修积的善因呢，这一生得的善的果报。佛说的好啊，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我如果想知道我过去生中造的是什么业，我这一生所受的就是前生种的因嘛，这一生受的果报嘛。欲知来世果，今生作者是。我来世是什么果报？想想看，我这一生所作所为，来生的果报。这一生的富贵，过去生中种的善因。如果这一生得富贵而不知道修善，甚至于用非法的手段取得富贵，佛菩萨清楚，你取得富贵不是你这个手段取得的，
是你过去修的善因所得的。啊，你今天用种种不正当的手段，啊，以为是取得富贵了，不是的。你这一生所造的业，来生受过报。世间人有几个人懂这个道理？有几个人了解这个事实真相呢？啊，佛法称之为宝，凭什么？啊，就凭他了，对于三世因果这个事实真相了解的透彻啊，他给我们说，教导我们呢，我们怎样得财富啊？这里条条都是得财富的。因为你修的是布施，布施就得财富啊。利施我得财富是真的。啊，每一句里面都有无能轻夺。啊，你的财富绝对没有人能够侵犯，绝对没有人能够夺取。我们今天你看得到财富的人日夜都忧虑啊，患得患失啊，怕这个财富失掉了啊。果然用十善去修布施，你得的财富啊，你会天天增长，绝对不会散失，不杀生，本身就是无微不至，无微不至的果报，健康长寿。底下一句，长寿无夭啊，夭是夭折短命。不为一切冤罪损害。冤是冤家，贼是盗贼啊！你的冤家，冤家有啊，很多啊。怎么来的呢？过去跟人家结的冤仇啊，过去不是一生一世啊，过去无量劫来。你想想看，给多少人结了冤仇，多少众生结了冤仇啊，冤冤相报，没完没了啊。这一桩事情佛说得清楚，你跟人家结的冤仇，这是因啊，因要变成果，当中要有缘，如果没有缘，虽有恶因，恶果不会现前。啊，今生遇到佛法了，信受奉行了，把自己心行变成纯善，恶的缘断掉了。啊，纵然有许多冤家债主，我今天没有缘。遇到也不会起现行啊，所以佛家讲转变果报的关键在缘呢。因我们没有办法操纵啊，缘可以操纵啊。我们修一切善缘，断一切恶缘，
这个冤贼的损害啊，就远离了。啊，纵然遇到有些小伤害，也不至于碍大事。啊，所以吉凶祸福啊，是在我们心里面去转呐、啊，啊，这个重要。决定不能杀生，不但不能杀生，决定不可以做伤害人的事情。啊，一切众生因我而起烦恼，我们就错了。啊，造作一些恶业的人，都是愚昧无知他的思想见解行为你仔细去观察都是与实物相应、啊、他不与实相相应实际上修行到相当的层次这个佛前面讲的不容毫分不善夹杂那是高层次了在这个层次里面就直接修菩萨法所以佛在此地把菩萨法摆在第一个段落如果还有丝毫不善夹杂我们的善就不纯了佛这样叫人儒家也是这样叫人儒家讲的没有佛讲的这么详细儒家讲的明德亲民至于至善知止而后有定知止知的是什么止呢至善止于至善在这个地方我们就能够体会到啊，儒家是劝人立志啊，佛法劝人发心呐、啊。我们要发个什么心呢？至善之心。至善的心对自己是菩提心里面的身心。至善的心处世待人接物是菩提心里面的大悲心。从至善呢可以见性呢性是真诚性。观经里面讲的至诚性呢如劝人这样立志那是立志做圣人。佛教我们发心呢是叫我们发心要做佛这才是真正止于至善所以决定不能有一丝毫伤害别人的心伤害一切众生的念头佛菩萨度众生不急在一时无量界
有无量劫，总是给一切众生种善根。经中讲得很好，诸佛菩萨名号，业力而根，永为道种。一切众生在一生当中，有机会见到佛像，听到佛名，善根就种下去了。这一生不能成就，或者在来生，或者在后生，或者在多劫以后，遇到缘成熟了，必定得度。所以我们一定要认识清楚，知道十善业道的重要。认真努力的修学，成就自己，也成就别人，自他两利也。